顶礼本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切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所之缘，皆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像罗特隆王波的课堂里面说是第二个问题，这个语音解除过字含义及必要性，就讲了这个吧。首先就是宋词里面是这样讲的，宋词里面是积聚僧门众类意，即是一切语音解除，就是这个意思呢，就是在这个宋词当中是这样讲的，就是今天我们这个宣说。因为我们前面就是经常牵涉到一些这个就是云啊界啊处啊，就是这个问题呢就是经常这个牵涉，那么到底是什么叫做是云，什么叫做是处，什么叫做是界，就是这个就含义呢我们必须要懂的。所以摩诃仁波切就是命吧，就是界是这个名词，也就是说这个界是这个云界处，就什么叫做云界处，就是这个讲的。那么松子的意思来说，那个云界就是积聚和僧门众类，就是它有这个三种不同的意思，就是这个云的意思呢就是这个积聚的意思，然后那个这个出的意思呢就是僧门，就是这个僧门，然后这个界的意思呢就是说这个中类啊，就是中心也可以讲，中类也可以讲，那么根据这三个意义不同呢就称之为是这个云和界处啊，就是云处界，它是按次第的话呢就是云处界，字面上是只是这样这个讲的。我们那个结识的时候呢就是稍微那个意实际上是我像那个这次这个宋词的话呢就是基本上就是跟原来那个唐僧的宋词相比较起来的话呢就是现代人可能这个好懂，这个唐僧的这个宋词呢就是确实是可能就是似懂非懂，就是可能整个这个一个句子当中的话呢就是前面的两个句子如果通到后面就是不懂啊，就是可能有很多这个问题。因此为什么现在很多人这个讲句式的话呢，有时候呢就是我看到他们就可能这个讲者他自己也是这个有点这个模模糊糊的感觉，就是也许呢就是在这个韩文上面吧，就是韩文上面呢就是句式论是就是算是最这个比较这个易懂的一本这个就是一本吧，就是这个是是不是呢你们就是也慢慢这个看的可能这个清楚，因为以前的这个不管是宋词还是这个降也很多方面呢就是比较这个难懂，就是到底这个句子的含义和它的方向到底是什么样的，很多人的可能就是不太这个清楚。虽然在极少数的地方呢就是有开这个句式论的这个课，就是这样呢现在一些这个佛学院就是极少数的里面的是有，但是真正在这个韩文上面要这个讲解和这个宣说的话呢就是这个问题可能比较这个困难。那这里我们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就是积聚就是积聚和生门，就是这个种类分别为意味呢就是蕴结出的名词，就是他们的这个发相，发相不是吧，就是他这里这个诗词和发相有点这个差别。然后就为什么说是这个因为我们就前面也讲了，就有些道友也提出这个问题，就是因为云里面呢就是包括这个所有的有为法，然后这个十二处和十八界当中的话呢就是包括这个所有的有为法和无为法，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只说这个无云，或者呢就是要抉择我们这个有为法的时候呢只说是一个无云就可以了，然后接着这个无为法和有为法的时候呢就是只说是十二处或者十八界就可以，为什么说是说这样这个相同的名词，为什么呢就是说这么多就是让人们这个互动呢，这个很多人有可能这样的这个疑问。为了牵出这个疑问呢就是下面这个释迦论师也说了，他说是为了就是断除这个三种这个愚痴，然后呢就是根据三种不同的这个根基，还有呢就是以众生的三种意乐不同呢
在这里这个线索了云和接触，就是分别这个线索，就是这些呢并不是这个有重复的过失，也没有什么这个这个有这个重复啊，或者是这个不能这个限速的这些过失呢，就是根本是不会这个存在的，就是这样讲的。下面呢，我们也就是说那个他这里呢，就是先那个简单的在这个讲义上面，就是边讲边观说吧。下面说这个为什么叫做是云接触呢？就是他这个就我们这个书现呢，就是这些名词应该用到。什么叫做是个云接触呢？就是许多事法积聚，以及这个积聚归称为是这个云啊，就是云的这个意思呢，就是应该这样这个解释。然后这个作为这个参僧信与信所之门，就是故称为是处。种类的意义是说，由于像有金银当多种宝物的山，称为是宝界山一样。此处一个相续中具有以十八类而言，故称为是界。那么下面我们简单解释一下，就是什么叫做这个云呢？大家都知道，这里面已经讲了许多事法，许多事法呢就是积聚一处，就是这个呢就是称之为是云。比如说那个我们从那个色法，就是色法而言的话呢，就是专门这个佛经当中是有这个校正，但是佛经里面的这个校正呢，姿势里面用是用了一些，但姿势里面的有些这个参差不是很明显的，就是佛经里面是什么样说的呢？就是说那个这个所有的过去未来现在的一切这个设法，然后这个外面的这个设法，就是里面就是也就是说内设法，还有呢就是这个粗设法和细设法，以及这个圆设法和近设法，全部呢就是积聚一处，因此呢就是称之为这个摄云啊。就什么叫做这个摄云呢？摄云就是是这个刚才所讲的一样啊，就还有这个可能是那个先例吧，就是刚才这个未来过去现在这个外类，还有那个出息先例，就好的和不好的嘛。然后那个就是冤的设法和近的设法，全部呢积聚一处，称之为是这个设法。就是为什么叫这个设法呢？意思就是说他们这个有不同呢，大家都知道这个刚才那个就是我说是这个光说是这个设法，然后呢就是其他这个书像新事呢，就是其他都是佛经当中呢就是依次这样这个说的，比如说这个未来过去现在，然后呢就是说这个外内粗细好坏，还有那个圆近当当，就是所有的是积聚一起，性积聚一起，就是什么那个相积聚一起，就是这样呢就是叫做这个摄影相影摄影，就是这样呢，这个佛经当中是有这样的这种这个记者。所以呢就是我们这个运的意思呢就是积聚的意思，大家都知道就是运呢就是积聚的意思。那么这个色法上面的是应该是可以，就是因为有不同的观点的话呢，就是他说是这个不管是这个好的色法、不好的色法、过去的色法、未来的色法，全部的这个色法呢就是他这个积聚一处。原来我们讲鲍曼伦和讲中观的时候也是这个对自己的无蕴，就是无蕴的蕴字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中度的意思，或者是聚合的意思。那么这个很多这个聚合呢，就是就是积聚在一处，就是这个就称之为是这个蕴啊，就是蕴，也就是这个积聚的意思。因此我们这个什么叫做这个蕴呢？就是他真的这个讲义里面也讲了，就是许多的这个事法就是积聚一处。当然这个上面的话呢，就是也可能有不同的有点这个观点，就是小乘有不同的话呢，就是他们认为是所谓的这个蕴聚呢，就是他那个积聚的这个事法啊，就是积聚的事法呢，就是有一种这个事法，真正的这个事有的法呢，就是是存在的，就是这样认为的。然后那个金部宗的话呢，他们承认呢，就是虽然是这个蕴呢，就是具足，就是但是这个所谓的这个蕴呢，就是并不是事法，就是它是这个家里存在的，就是那么这个这一生呢，就是也这样这个成为的。然后那个像那个唯识宗的话呢，就是他们这个承认为这个蕴呢，
音的话呢，就是就是有两个意思，就是一个是重担的意思，就是这个担任这个重的这个人物啊，或者是就是我们抄起这个重担，就是也有这个重担的意思，也有一个分段的意思，就是分就是我们这个分一段两段，就是他为什么这样讲呢？比如说这个云句的话呢，就是他这个色韵的话呢，就是色韵是他自己就是分一个段的，然后自己色韵的话呢，就是他自己有一个中段的，然后这个相韵呢，就是相韵也是他自己跟其他就是语种不同的，就是其他的这个发呢就是不同的，然后呢就是他们那个魏世宗的话呢，就是称认为是这个分段，或者呢就是抄起这个重担，就是这样呢这个说的。但是这个呢，你们看看那个字释里面就是有明显的这个破折，就是这个《诗经论释》呢，就是说这个如果你们这个所谓的这个分段或者是重段呢，就是认为是这个韵的这种发相的话呢，那这是这个完全不合理的。为什么不合理呢？因为这个佛陀在佛经当中呢，刚才已经说了，就是这个未来过去现在好的不好的粗的细的圆的等所有的这个设法，就是所有的这些设法呢，积聚一句就是称之为是这个韵，就是并没有说是这些呢就是全部分开，或者呢就是全部是这个抄起这个重担，就称之为是韵句，没有这种这个说法。因此你们这种这个唯识宗的这种这个说法的话呢，就是完全以这个释迦牟尼佛的佛经这个相位。因此呢，释经论释就是站在这个进步的观点，就站在这个进步的观点，应该呢就是承认是这个所谓的韵呢，就是是一种这个假理存在的啊，就是假理这个存在的。那么在这样的这个情况下呢，就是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韵的范围呢，就是也是比较广的。那这样这个字释里面呢，就是还有一些这个提出一些问题，比如说我们这个色韵当中的话呢，就是所有的色法呢包括在这个韵当中，既然是积聚是一个韵的发相，就是韵的这个意思，那这样的话呢，比如说这个微尘啊，就是微尘的话呢，就是它是那个很微小的这个微小的这种这个事物吧，就是很微小的事物，那么它呢就是不可能有聚集很多的东西，这样的话呢就是是不是这个色尘，就是色的这个最微妙的这个最细微的这个色尘呢，是不是不包括在这个这个色影当中，就是它是不是这个色这个色法，如果是属于色法的话呢，那这个色法里面就是还有一些这个不包括在色蕴当中的一些法，就是它这样来这个辩论，这样来辩论的时候呢，那个释经论释说了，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微尘的话呢，就是应该包括在这个色蕴当中，但是呢就是它这个不具足这个发相的这种过患呢，就是没有的。为什么是没有呢？就是它所谓的这个什么这个微尘呢，就是它是这个属于这个就是它是这个属于什么呢，就是属于这个蕴当中，就是虽然它自己的这种本体上呢，就是没有这个很多的这个微尘这个积聚，就是因为它最小的微尘，就是我们也可以这个分为这个最小，就是在不可分割的这个微尘的话呢，它是不是这个蕴呢，就是应该就是可以称为是蕴的。为什么呢？就是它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属于这个蕴聚的这种色法当中之一。比如说现在我们这个一般用这个叶子什么就用树节的这种这个什么这个木头的这种发相的话呢，用这个树木的发相的话呢，现在我们这个经堂里面的柱子呢，虽然是这个没有这个树叶，但是呢实际上是它就是注意它的这个重心当中，因此所谓的这种发相的话呢，应该是在这个它的种类当中就是安立的，并不是是每一个都是要具足的，就是它是这个从别相方面的话呢，不一定要每一个的具足。比如见之于是人的发相的话呢，那么人当中也是刚刚这个生下来的孩子的话呢，就是他也是就是不是这个见缘之意，他就不具足发相。然后有一些哑巴的话呢，就是他是不是人呢，应该是，但是为什么是他现在这个人的这种发相不具足，因为他呢就是实际上是这个特殊的属于在他的发相当中的一种事项，就是应该这样承认。因此他这里呢就是说那个
所谓的这个刚才我就是单独就把那个运吧，就是色运吧，就是色运里面呢，就是对这个围城这个，那么这样的话呢，一个非常这个细微的一些围城啊，或者是这个汗毛啊，或者是这个最细微的这些话呢，就是是不是这个运呢，就是应该是这个称为是这个运，就是它一方面的话呢，就是它也是这个积聚很多的这个围城的原因，就是当然我们现在看见的这些小围城的话呢，它实际上是我们肉眼看不见的很多围城都居住的，这个倒是应该算是这个运当中的。但是呢，最细微的、再不可分割的，就是民眼当中也必须要承认这样的一个这个围城，不然的话呢，马峰仁波切在那个跟当初的那个言论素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如果这个最小的一个围城民眼当中也是不承认的话呢，那么这个须弥山也是在容纳在一个迹象槽的这个空间，就是有很多这个过失。刚刚就是马峰仁波切也这个说了，所以我们在这个这个摄影观察的时候呢，我们经常也讲了阿罗汉呢，就是他那个虽然就是从云局呢，就是已经这个制作了就断出了人我的相，但是呢就是他最微层的这个细微呢，就是还没有动到的话呢，实际上是也是可以的。因为阿罗汉呢就是他在那个这个小僧当中的话呢，就是也可以说是这个人我的这个境界是最高的，但是我们这个小乘当中的话呢，就是可以说是这个大的这个初大的这些法呢，就是全部意义的这个句子，最细微的呢就是没有这个句子也一方面来说是可以的，但是这个位置呢就是它属不属于这个摄运当中呢，应该是这个属于摄运当中，就是只是记得以前那个怎么说呢，就是有些这个讲义当中吧，就是也这方面稍微有一些辩论，就是只是大概就是还是大家自己分析都可以，意思就是说呢，就是刚才那个未来过去现在以及呢就是这个好的不好的，就是因为这个他们有不同的话呢，就是他承认所谓的这个四法呢就真实这个存在的，好的不好的就是这些都是这个真实这个存在，他在这个物体的本体上呢就是应该这个存在，就是这样一来的话呢，因为他这个四法上面有很多的实体存在，所以人们呢就是看起来就是这是这个好的东西不好的东西也自然而然产生不同的意念的原因也是这样的，所以呢这是这个色蕴，就是色蕴。那么色蕴以外的就是其他的这个从这个色这个然后这个相性识就是这个刚才那个声对，就是书和相性然后那个色蕴就是全部呢就是是那个有这个蕴聚的意思，就是因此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是可以按照有不同的观点的话呢，比如说这个相的话呢，就是它这个未来的像过去的像现在的像，还有呢就是这个数的话呢，就是也有很多很多的，就是所以这个呢实际上是这个聚舍论呢就是非常这个细致的一种这个分析方法，就是我们这个人们的话呢就是大概一个粗大的这种这个分辨呢以外，就是对细致的这种能力呢就是是没有的，就是我们认为是就是这个色法到底这个色法有什么样的种类分析，这些呢就是根本没有观察，然后这个相的话呢就是所有是都是一样吧，就是里面这个相啊心啊什么都反正是都是一样吧，就是从来没有学过这个宗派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他就可能就是心和色法两个也是分不来的，就是我们这个以前这个山上的一些这个牛童的话呢，就是他就根本这个分不来，就是他认为毛牛跟人也基本上是这个相同一样，就是所以这个人的这种这个分别呢越来越粗的时候呢，他根本分不来。然后这个如果你这个学过一些宗派，就是逐渐逐渐的这个分析的话呢，就是最后呢就是自己这个相里面呢也有很多的，识里面也有很多的，心里面也有很多的，就是这些呢就是因为那个我们一种这个说法吧，就是一种说法，如果居士精通的话呢，就是对这个冥想就是不愚昧，就是中观精通的话呢对意义不愚昧，就是中观这个精通的话呢，就是他对这个牵涉到声光的一些般若法门上面，就是所以意义上面呢，就是他就不会这个糊涂了。然后这个如果你学的这个居士论呢就是精通的话呢，就是所有的这个释迦牟尼佛的文法的一些这个中相自相的所有的这些这个法的这个冥想方面呢，就是就分析的很细致，就是因此呢就是学的这个中观呢，就是学的什么这个居士呢，就是他的冥想不灭，就是也有这种这个说法。所以刚才我们
在这里呢，就是已经降了这个所谓这个运的运的这种这个这个次次吧，就生命就是这个已经降了啊，就是从此以后呢，就是大家一说这个运的话呢，大家应该知道啊，就是所谓的这个运呢，实际上是这个积聚的意思。当然，这个积聚的程度的话呢，都有不同的。比如说我这个产生一产生一个这个什么信心呢、信念呢，就是、这个的话呢，那么按照又不综合那个我们这个唯识中都可以这样分析。刚才我自己认为是我产生就是大概是几分钟、几秒钟的一种这个分别念，但实际上呢，就是它就是有这个很多的这个未来过去啊，或者是它里面呢就是也有很多的次的这种聚合，就是它的这个群体呢就是也是这个存在的。也许它这样的这个意识的话呢，就是有很多的这个原因，就是有外境的这个原因、自信的原因、从以前的因的原因，然后呢就是再继续就是产生后面的这个过的原因，然后呢就是他自己从这个因缘方面的话呢，增上缘、缩缘缘什么这个这些与因缘也具足，而且他自己从本体上面的话呢，就是他是属于到底是这个从这个外根这个外面的这个色根而这个产生的，还是里面的事呢产生，这而产生的话呢，就是他是通过什么样的这个方式来产生的，这样的一个分析的话呢，就是所以这个所谓的这个运呢，就是聚合积聚的意思，就是不管是这个这方面的话呢，就是也可以这个积聚，色蕴方面的话呢也可以积聚，有些人认为这个色法都是可以聚聚，就是全部积聚在一处的话呢，因为是它是这个有想色法，但是实际上是那个其他的这个比如说我们这个树啊、象啊，就是这些的色到底能不能这个积聚，因为呢就是它没有这个实体的这个聚合，这也是我们的这个分别念，实际上呢就是它也是可以这个很多的因缘这个聚合啊，就是因缘这个聚合，比如说我们的树的这个干干树的这个快乐、痛苦啊，就这些都是这个可以因缘而聚合的。这个什么这个三愿赫赫欢喜放生吧，就是以前那个能切记里面就是三愿赫赫欢喜放生，就是意思什么呢，就是金和根啊，还有呢就是就是金和根，就是也就是说是这个就是是吧，就是一是这三个这个因缘聚合的时候呢，幻化的相呢就是可以这个产生，就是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外境的一切这个什么执着啊、色法，就是所有的这些现象呢，就是全部是一种这个幻想，但是它是这个各种这个因缘聚合的，所以这个因缘方面的话呢，我们应该这个分析。就是他这里呢就是说的这样的，这个作为就是作为产生心与心所之门，就是作为产生心和心所之门而称为是这个处啊，就是什么叫做这个处呢，就是处呢，因为它这里这个处呢就是有外处和这个内处吧，就是外处的话呢外境，就是然后这个内处的话呢就是里面的这个根，就是实际上呢就是六根和这个六境啊，就是六根六境呢就是我们称为是处。那么为什么叫这个处呢，就是实际上是依靠这个六根和六境吧，就是产生的一个六识因此呢它这里面就是已经这个就能这个产生各种各样的这个心和心所的这个来源，就是所以呢就是处的原因呢是这样的，就是它那个它依靠这样的这个因缘呢，就是可以产生心和心所，因此呢就是称之为是这个处啊，就是处的这个发现应该这样这个的。然后什么叫做是这个界呢，就是它种类的意思是就是说是有这个金和印，还有很多的这个报物，就是它那个词是里面的是应该有什么这个金啊、印啊、铁啊等等，就是有各种这个种类比如说一个报扇的话呢，就是它那个报扇呢就是实际上是有很多这个需要挖掘的一些这个矿，就是同样的道理，就是像我们的这个一个人的相许和一个人的身体当中的话呢，能产生各种各种因各种各样因缘的一些很多的这种这个因呢，就是已经具足了，所以他这个所谓的这个就是界吧，就是界的这个意思呢，就是从因方面和果方面都有解释，就是因方面的话呢，就是它可以这个产生，也有这个种子的意思就是它可以这个产生各种各样的这个法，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幻象的法，就是然后从果方面的话呢，它自己能这个数字它自己的这种这个与这个其他的不同的一种法，也就是说是它的这个相续当中呢，就是以这个就各种法呢，就是是存在的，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所以它所谓的这个相吧，就是所谓的这个界吧，就是界呢，就是有这个意思。
四柱一个象棋当中具有这个十八中啊，就是十八中这个中类啊，就是中类，就是下面所讲的就是匕首，在一个人的这个象棋当中呢，就是他也有这个六根，就是还有这个六根的这种习气和种子也是有的。然后这个依靠这个六根六根的话呢，就实际上是三生六世的这种这个种子和这个戒呢，就是也是这个存在的。所以所谓的这个戒呢，就是它是一种这个就是象棋当中可以这个产生各种种类的这种一种意思。所以这个戒的意思呢，就是这样的。就是所以这些呢，凡是有这个一些疑问的这些呢，就是希望你们还是我单独对你们没有这个出什么这个作业啊，或者是这个疑问呐、啊。但是实际上呢，就什么叫做戒，什么叫做印，什么叫做这个处啊，就是这些都是大家应该这个让这个背诵，不然这个不，如果这些都没有动到的话呢，就是下面的这个印戒处啊，很多问题的，就是我们都就是就是肯定就是天天的，就是如果前面的这些都放过去的话呢，后面都可能越学越不好。因为举手人刚开始的时候呢，这些都这个刚这个姓的名字，就是他前面比较这个。但后面的话呢，就是有这个牵涉很多前面的问题，就是这个时候很重要。他这里说这个此外各种此外各自同类做后面同类之因，因称为是众类，就是刚才这个是众类或者是戒的这个意思，就是还没讲完的。言当六根是增上言的方式来产生这个产生这个相用之门，就这是这个处吧，就是处的话呢，你看那个言根这些六根的话呢，就实际上是它是这个前面的这个增上言的方式来这个增上言的话呢，就是它自己就是能这个产生就是它的这个因缘啊，这样来这个就是称为这个它的门。色灯路径是以所缘缘，所缘缘是指的是这个对境，就是以这个对境，就是比如说它那个根的话呢，就是叫做是这个正上缘，就是依靠它而这个产生的。然后这个外境的话呢，就是所缘缘，就是这个呢，前面我们讲这个就是因缘的时候呢，就是讲得非常细致，就是只是大概了解一下就可以。就是产生那个相用之门，就是所以叫做处。如是自地以积聚产生相用之门，以及呢就是种类或者是因的方式，我刚才讲了因或者是种子吧，就是种这个戒呢，就是也有种子的意思，也有因的意思，也有种类的意思，以这种方式来对因和戒处和戒做了这个说明的，就是这以上呢，就是他们的这个名相，就是戒是已经这个讲完了。既然因戒处每一法都能包括有为法与一切这个无为法，当然这个因里面的是不能包括这个无为法，但实际上呢，这个因和戒处就是他们这个全部加起来的话呢，就是可以说是这个有为法和无为法呢，就是部分的或者是全部呢，就是可以这个涵盖的。那为什么要说运界出三者呢？那为什么是他这里这个运界出，就是反反复复的，就是运里面也是讲的有为法和无为法，有为法，然后那个界和出里面也是讲的有为法和无为法，就是这样这个啰啰嗦嗦有什么用呢？就是这个运界出为什么是这个就是这三个的这样说或者是界说或者是这个出就可以了吧？就为什么说这三个呢？就下面就回答说。为了牵出三种愚痴二先说呢三者，就是为了这个牵出三种愚痴，因为我们众生的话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愚痴和无明，这个它这个愚痴的话呢，就是有时候这个下面我们还讲这个愚痴呢，就实际上是我们这个无明当中贪嗔痴的这个愚痴，就是这个呢，就是还有呢，就是与这个其他的这个烦恼相杂的一种这个愚痴，就是愚痴有两种的，就是比如说本来是嗔恨心也是愚痴，然后这个贪心也是愚痴，然后这个它这里面贪嗔痴里面的这个痴心的愚痴和然后这个嗔恨里面的这个有这个什么这个无明这个成分的这个愚痴呢，就是还是有在居士论当中是有这个差别的，就是有差别的。他这里呢，就是叫为了就是牵出众生的三种这个愚痴呢，就是而这个宣说了什么呢？就是宣说了就是上面的这个蕴结处，这个呢就是那个满增论是吧？就是满是那个充满的满，那个满增论是呢，就是他是这样讲的：众生的这个愚痴的话呢，就是有一些是那个就是他那个对那个。就是什么这个心所，就是他那个心所呢，就是认为是这个一体的，就是只是那个比较这个小的愚痴啊，就是人们呢，因为
这个信受的话呢，就是它还是比较细的，就是所以就认为这个所有的信受是一体的，就是正体的。这种认为的话呢，就是比较这个小的这种一种这个愚品愚痴。有一些人呢，就是认为这个所有的这个色蕴呢，就是一种这个重体，就是那么这是这个中等的这种啊，这中等的一种这个愚痴。有些人呢，就是认为这个色和那个事呢，就全部是真为一体的，就这是这个大的这个愚痴，就是所以为呢，就是从众的方面来讲，是为呢，就是这三种这个愚痴吧，就是端出这个这三种愚痴的话呢，就是已经这个限缩了，就是上面所讲的这个云解处啊、也是根据蛮真伦师的，当然蛮真伦师的原话倒是可能不是，但大概是这样讲的，就是我刚才也讲了，就是我们这个一般来说这个，比如说性和心所方面分的话。这是比较这个细的，所以这个其中这个愚痴的话呢，就是也不算很愚痴很大的，就是色蕴是这个整个这个色蕴呢，就是中为一体的话呢，就是这个愚痴也不是很大的，就是但是有些呢，就是好像这个身体和心呢，就是应该是混为一体的。现在的有些人呢、就现在世界的有些人呢，就是前世和是不存在，认为这个身体灭的时候是心也灭啊，就是好像这个身心混为一体，就是那这个心和身体呢，就是从他的发现和意识上面根本分不来的。这些人的话呢，他的这个意识性是相当这个大的，就是所以说就是为了就是端出这些意识呢，就是分别宣说了下面所讲的这几个，就是下面我们就是他怎么样这个包括这些呢，就是他真的就是说了，就是为了牵出三种愚痴而宣说了善则。那怎么这个牵出三种愚痴呢？即为了牵出执着心与心所真体的愚痴而宣说了这个无云啊、就是这个无云就是因为那个心和心所这个无蕴当中呢，就是实际上是那个相蕴啊、就是相蕴呢，就是也是一种这个心所。然后这个疏蕴的话呢，就是它一种这个心所。那么这个疏蕴和相蕴呢，就是分开。然后呢，我们这个下面所讲的诸性的这个世蕴，就是这样分开的话呢。有些人认为这个所谓的这个心和心所的应该是这个一体的吧，就是没有什么可分的，这个心和心所呢应该是这个一体的吧，就是有这种这个执着就是那么这样执着的话，真是我看我们很多人的所谓的这个心和心所都分不清楚。反正我有一颗心，就是人们就是平常也说的是一颗善良的心，一颗什么什么心，就是那个心就可以了，就是没有什么必要这样分的。有这种愚痴的人面前呢，就是像了这个无云，就是你心和心所呢就是分开的，心所当中也是有这个疏蕴和相蕴呢当当，就是那么这些呢不是这个色蕴，就是所以这个为了这个色蕴就是抛开，然后这个相蕴和疏蕴色蕴就是这些呢就是意义的这个线索，就是所以有些人呢就是对这个这个心和心所呢就是分不清楚的这样的这个愚痴的人面前呢，已经这个佛陀呢就是特别的这个线索了这个无云啊，就是线索这个无云。原因是要分析数想是这个三者，就是相信是三者，就是这个已经那个了就这样以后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还有这个心所里面呢也有一些这个心蕴呐还有呢就是这个除了这个数相心什么那个这三个蕴以外的还有这个色蕴呢，就是所以为了分析这些个问题的话呢，就是先说了这个无蕴。为呢前主执着色就是下面就是那么这个为什么是先讲这个色而出呢，就是为什么先讲色而出呢，他这里说为呢前主执着色为正体的愚痴而先说了这个是色出，就是是这个我们就是讲的这个色而出嘛。色而出当中的话呢，大多数都是这个四种色出，无根无尽呢就是全部是这个色出。那么有一些人的话呢，就是认为是所有的这种这个设法，就是所有的这个设法呢，就是实际上是一体的，就像现在的有些这个这个老乡啊，或者是有些这个没有这个学过就是佛教方面的宗派的这些人的话呢，他们认为这个所有的这个设法呢应该是这个一体的吧，就是所有的这个生意啊事啊，就是这些的都没有什么可分的吧，反正我听到这个生意反正是我这是什么这个拼上什么味道当当，就是这样这个认为的。但这种这个执着呢，就是为了就是牵出整个这个设法的这些执着
就是这样的这个鱼池就是牵出呢，就是已经这个限缩了这个四种这个色出，就是所以这个杀出当中的话呢，就是主要呢就是先讲这个四种这个色出啊，就是四种这个色出。然后呢，牵出这种色欲视为正体的愚痴而限缩了十八戒，就是为什么这个限缩十八戒呢？十八戒的话呢，就是大家都知道，这个前面呢就是有这个十个色戒，就十色戒和刚才十色处呢就是一样的，然后在上面加上呢，就是这个七个心戒，这样的话呢，实际上是这个为呢就是断除这个施法的制作呢，就是已经宣证了十种这个色界，然后为了就是断出去的整体性的制作呢，就是要断，就是先说呢什么，就是先说呢就是这个八种这个也可以说是七种心界，六种心界，所以有些人认为呢，所谓的这个性识是一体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告诉他，就是所谓的这个性识是不是一体的，它有六种，它有七种，就是这样的。那么所有的设法是认为是一体的话呢，它不是这个一体的，它有这个分六根六尽，五根五尽当当，就是这样来这个分的。因此呢，我们如果这个详细的真正能通达了这个俱舍论的话呢，实际上是自己对自己的这个执着啊，就是执着呢，就是很容易这个断出的，就是阿毗达摩那个大乘阿毗达摩当中呢，就是为什么是安立这个无蕴啊，就这里面已经说了，就是安立无蕴的这个主要的这个原因呢，就是是为了断除五种执着而这个安立为这个无蕴的，这是阿毗达摩这个大乘阿毗达摩的这个究竟观点，就是比如说我们呢，就是对自己的这个色蕴呢，就是整体性的一种执着，认为是这是我，就是这样啊，就那么为了就是这个色蕴呢，婆媳就是这个所谓的色蕴呢，不是你，就是这是一种假内的，就是然后呢，就是现说了这个色蕴，然后有些人呢，就是认为是这个所谓的痴呢，就是是我。所谓的痴呢，就是不是我，就是然后为了就是断出他的这个痴的这种执着呢，就是他这里面已经这个宣说了殊蕴和相蕴性蕴，就是这样这个宣说。有些人呢认为是啊，就是虽然是这个色蕴和相蕴什么这个色蕴都是不是我，但是呢除了这个以外的，就是有一些这个性蕴里面包括的，就是像那个道孙啊什么，就是还有一些这个非相应法的有一些东西吧，就是为了破除他的这种我的这种我和我所的这种执着呢，就是要限缩了这个性蕴，就是因此啊就是根据这个大乘阿毗达摩的观点的话，所谓的这个无蕴呢，就是为了我们这个就是减少就是我执，就是断除我执吧，就是所以我们从这里也是可以分的这个分析，就是人的这个执着呢，就是不例外是这个性和性所，或者是这个设法和这个心法，就是设法和心法呢，你只要把这个无蕴和十二什么这个十二处和十八界，就是全部抉择的好好的话呢，那么这个所谓的对自己和他人的这种执着呢，就是完全都让这个剖析，就是因此呢就是不管是这个色蕴的执着还是这些呢，就是可以这个完全破掉。所以刚才这一上的话呢，就是已经就是讲了，就是什么，就是因为要分析十二节与这个七心节，就是七十节，这一上呢已经宣讲了这个为什么是这个宣说蕴结处的这个必要啊，就是蕴结处的这个必要，然后这个还有呢，就是有这个有两种必要，就是一个是根据你跟众根的不同，也这个佛陀这个，因为佛陀呢就是这个他就非常这个三巧方便，就是对众生怎么样这个喜欢呢，他以通过这种方式的这个宣说，这种方式的法门来，就是让他们就是获得解脱。然后第二个这个必要就是不是科判里面不是第二个必要，就是但是他那个就是刚才那个松子里面呢，就是蕴结处的这个宣讲的这个必要当中呢，就是还有一个问题，他这里按照立根和中根和顿根就根基就是来这个宣说来这个宣说的，就比如说这个离根者的话呢，就是他就稍微给他宣说就可以了，就是说是这个无蕴，无蕴的话呢，哦，认为是所谓的我是不存在的，实际上是无蕴假合的，就是他马上通达了。如果这个中根子就是不是那么很聪明的话呢，就给他宣讲了十二处，十二处的时候呢，我所谓的一位法和五位法呢，就是十二处里面包括的，然后他就通过这个十二处的这种文思呢，就是就通达，就是他这时候这个十八界呢已经这个间接通达的，
然后如果钝感的就是就跟他先讲无语也不懂，然后刹住的话呢，不懂的话呢，那还是那个要给他那个就是降那个就十八处，就十八级吧，就十八级的话呢，就是因为详细的这个比较分析，就是十八级当中的话呢，就是基本上是这个分析的很这个细致，就是这是那个就是释迦牟尼佛就根基不通呢，就是也。所以我们一看呢，就是确实是还是有必要，就是将无影杀出。所以前天呢，就是很多人认为，就是那都是，很多人提出的有一些问题都是比较这个简单吧，就是这样的简单的问题的，我先是佛陀和高僧大德们早就都已经回答了，就很多都是既然杀出和一样的话呢，那为什么是厕所啊？就是就为什么是再重新就说两次啊？就是这样的。但这个问题呢，就是很多问题都是就是以这个自问自答的方式来也有这个线索的，就这是一个必要。还有呢，他这里一句这个西幻兼名而咬的，还有呢就是西幻不广不列的，还有呢就是西幻那个一些这个详细说明的三种意了，就是人的这个根基的话呢，就是都不相同的。尤其呢就是特别喜欢逛的，就是现在我们讲这个巨兽轮的时候也是这样的，有些人呢哎上次你讲这个虐一点吧，不然你太逛了的话呢，就好像刚开始的时候稍微动一点，就让你越逛越逛越逛，后来就是我都不行了。有些人呢说是啊，你能不能再这样逛一点，再这样逛一点的很有劲儿，很听起来是很舒服的，就是但是记不到的话呢，我总觉得很快乐的，就是有些呢就是不要太逛了，有些不要太黏了，就是总的你的呀。所以我呢就是反正我自己这个随心所欲吧，就是这所有的人的这个要这个真的蛮远的话呢，就这是这个不可能的。但是他这里这个为什么叫这个无影呢，就是无影的话呢，就是他这个不喜欢就是太广的，就是人面前就是先讲这个无影的。然后这个喜欢不广不列的话呢，就是跟他们面前就是讲那个就是讲什么那个讲这个十二处。然后就是喜欢特别广的话呢，就是讲这个十八节。十八节里面的分析呢，就是就非常这个广的，就是是这样这个线索的。那么为什么是这样呢，就是这个是那个什么巨兽轮的大书里面是这样讲的，他说是不喜欢逛呢，就是以前这个修的记者就是太多了，就是因为这个以前就是天天都是灌注啊，就是不喜欢那个学一些这个其他学问的话呢，集镇当中也是不喜欢逛。然后那个这个修那个机制和僧管的话呢，就是不广不略，就是比较这个中等的。就不修这个机制，只修一些僧管的话呢，就是就喜欢那个广的呢，就是不喜欢虐的，也不喜欢中等的，就是这是以前的这个三种因而所致的，就是有些教义里面呢，好像记得也有这种这个说法。不管是怎么样呢，就是还是那个在这里面呢，就是是这样的这个目的，就是宣讲了。就是以这个三种原因吧，就是三种原因就是宣说了这个僧什么这个应接触的这种道理。为什么确定有无云呢，就那么这个为什么是这个确定有无云呢，这一点是这个确定的。因为这个确定无云的话呢还是有必要的。因为这个色欲非色而则呢，就是一定能包括这个一切法。然后非色呢，就是也决定是这个心也非心两种，就是这个不是这个素欲色法的话呢，就是像那个决定是这个心法当中，还有这个不是这个心法的，也是有为法的，就是前面讲的那个一些得损呢，就是这个与心不相应的有些这个法，就是这个呢就是这个两种。然后这个非色与非心的这个数等三云也是这个确定的，就是这个除了这个以外，就是还有这个非色非心的，就是不是这个它这里的心呢，就是指的是住心，就是住的那个主要的是主要的是，因为就是也不是这个主要的是，也不是这个色法的呢，还有这个树啊，就是像我们真正的这个乐树啊，就是树的话呢，就是他们这里面就是因为它是包括在一个心所里面嘛，不是真正的心，它前面的这个心呢，就是指的是非色非心，就是非色非心是指的是那个主要的心，就是不是这个主要的心，不是色法的呢，像那个树啊，就是像啊等等，就是有关这个心所方面的这个法。所以呢就是意思是那个无亲法和心所还有那个心，就是这三个里面呢应该包括这个所有的
UEFA 呢，就是应该这个包括的就是心和心所啊，就是心和心所，还有呢就是这个什么这个色法，就是这三个法当中呢，就是包括这个所有的这个UEFA， 就是 UEFA 呢就可以包括的。下面呢我们这个先讲那个在宗旨里面是这样讲的，成为争论之根源，轮回之因，次第因，是故一切性所种数相单独立为因，就这以上这个就是科班里面是这样讲的。他说是这个为什么是因为那个性所里面就是还下面就是讲的性所非常多的，那么所有的性所当中呢，就是只有一个属因和相因呢，就是包括在无因当中，这个是为什么？就是有几种这个原因吧，就是他这里就是一个是这个，因为这个属因和相因呢，实际上是出家人和在家人争论之根源，就是这个是一个原因。然后还有呢，就是属因和相因呢，实际上是轮回的这个因啊，就是轮回之因。还有呢，这个疏运和私运呢，就是下面所讲的有，它有一定的这个促息啊，然后烦恼啊等等，就是有一些这个次第，就是以这三个原因，就是有三个原因，就是一个是这个争论的原因，一个是轮回的根源，一个呢就是它有这个次第不同，就是所以以三个原因呢，就是在所有的心所当中呢，就是不让他们就是快快乐乐的住在自己的这个家里，就是把他这个念出来了，就是架在那个舍运里面，不是舍运里面，这个无运当中啊，就是无运当中的这个原因呢，就是这样的，就是疏运相运啊，就安立为这个因，就这是我这个略说的。然后就是说这个无为法不包括在这个无运当中的这个必要，就是这个必要吧。云中不舍于无为法，一不相引故为所，就是那么这个无为法呢，就是它为什么是没有这个包括在这个无因当中呢，就是无为法前面三讲的三个无为法吧，这三个无为法呢为什么是它不包括在无因当中呢，这个是有原因的，因为无为法的这个意义的话呢，实际上是在这里面就根本不相应的，就是因为它是这个不是这个依靠因缘而这个产生的，而且呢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无因呢，就是全部是依靠因缘而产生的，所以它的这个意义啊发相啊等等，就是很多方面根本不相应，因此呢就是在这个宣讲无因的时候呢，就是没有这个宣说无为法，就是这是我这个略说的。下面我们就是讲那个就是这个解释他的意思吧，就为什么其他的一切心所都色与行云种就是他这个下面就是所讲的其他的这个心所呢，就是全部包括在这个无因里面的行云当中，而属于相除了行云以外，又单独安立为是这个运，就是这是为什么呢？行，就下面就是回答的，属于相而则称为在家与出家，神所二者争论之根源，所有的在家人是为了贪图体念乐所，于是为了财产天地，还有那个就是身处女人以及这个争论不息，就是所以这个因为大家都知道，就是现在那个这个所有的这个在家人吧，就是在家人这个为什么是经常这个争论呢，就是国家与国家之间，人与人之间，家庭与家庭之间，然后他们就是为了就是乐数就是为了就是我的这个财产呢，我的这个快乐，就是真是我们就是居士论里面有些时候这样的这个深这个这种道理就是特别深，就是因此那个为什么这些在家人天天的是这个大张呢，就是像这个获得这个自己的一些这个快乐天地啊女人啊这个出身啊等等，就是这样这个争论不息的。出家人那么为什么是这个整天都是这样这个争论呢，就是出家人争论也是说他这个想法不同，这个他因为呢就是观察的这个比较细，就是他执着想不通，就是因此呢他这里这个出家人由于对自他这种排好坏而这个想法进而破例展开辩论，就是展开辩论，因此呢就是这是这个争论的因，就是也是单独案例有必要的，这个所有的心所当中的话呢，其他的这个心所呢就是不会变成这些因，就是不会变成这个争论的因，但是这个数和相的话呢，
就是相呢，就是它针对这个相呢，因为它就分开那个其他的这个相，就是昨天我们也就是它这样发相的时候，也是它自己这个白色、红色等等，就是它有度你的这种相嘛。因此我们这个尼玛巴的话呢，就是尼玛巴呢就像是这个红色一样的，就是它有这个红角。红角的话呢，我的这个红角的观点见修信过，什么都是跟别人这个不能这个相同。因此这个净土宗和尼玛巴，或者是这个仙宗和密宗，或者呢就是外道和什么那个这个出家宗，就是就经常呢就是这个争论，就是原因就是这样的。那现在呢，就是这个是这个完全就是相反吧，就是有些这个在家人的话呢，就是还是他对这个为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宗派啊，就是经常这个为寺院呢，为这个宗派呢，就是还是这个争论和辩论，就是然后出家人的话呢，天天的是这个论述和这个酷述，然后呢就是跟这个在家人辩论呢、啊、就是这是不是很好的。一般来说是自己这个我们这个出家人的话呢，就是应该这个还是这个有些地方是还是互相这个让步，不要整天的是就是现在有些人太过分了，就是一点这个修行都不好，好像只要把自己就是弄得很好的话呢，别的什么都这个不管，就是一定要把自己呢就是弄得好好的，就是除了这个以外，所有的自己的这个什么岁啊，就是让这个别人的房子垮了也是不管了，就这种现象我估计我的最近没有听到，但是我估计我们这个人多的时候呢，就是事情也多，事情多的当中呢，就是不如法的现象也是比较多的。他这里说为什么是所有的心所当中是把这两个就是单独剔出来，就是参加这个无影的这个判定，就是为什么呢，就是这个还是有必要的，就是这些在家人也不听话，就是天天辩论然后争论，就是然后出家人也是不听，就是因此呢，就是为了就是平息这两种这个争论呢，就是也是宣说这两个信说。还有这个其他的原因呢，就这个是以前这个就是那个嘎达言的尊在吧，就是嘎达言的尊在呢，就是在一个河岸吧，就是在一个河岸的时候呢，有一个次子那个棍棒的一个叫做是次长婆罗门，次长婆罗门呢就是来到那个嘎达言尊在面前，然后嘎达言尊者就是对他也是问了很多的这个，他们就教堂吧，就是他们就敞开那个教堂，敞开教堂的时候呢，就是他就问了很多的，就是说是那个现在的这个很多的这个国王啊还有一些那个农民呢、啊、还有一些这个婆罗门啊士族啊等等，就是他们呢就是经常是这个为了一些这个争论，就是为什么，就是然后这个嘎达言呢就是正在呢就是说是这是就是他们这个为了喜欢就是自己就是得到这种乐趣，得到呢就是自己这个一些这个需求的这种目的，就是是这样这个争论的。然后那个老头子呢有问这个，那这个很多出家人也是经常呢就是也是这个你的宗派我的宗派就是这样这个辩论，就是这是这个为什么，就是他也是这个说是这是这个为呢，就是也是这个建立自己的这种这个宗派，就是为呢就是这个自己呢就是获得这个利益，就是这样这个。后来呢就是说那这样的这个所有的争论呢就是平息的办法有没有，就是后来就是那个嘎达言的尊者呢就是他说这个是有的，就是实际上是这个真正就是这个释迦牟尼佛的话呢就是超越了这些争论，就是他能这个平息这些争论。后来呢就是那个老年人呢就是问呢，那你那个你老人家尊者就是你住在哪里呢，就是他说我还是这个威斯国的那个给是什么这个就是给孤独院，就是那个哪天我们讲那个白金的时候，有些人说寄孤独院，有些是给孤独院，然后那个就是给孤独院当中就是有就是他就是我住在就是哪里，就是他说是我住在哪里。就这个时候呢就是那个就是那个老人的话呢，就是他就是对这个释迦牟尼佛和对那个嘎达耶尊者呢，就是就这个叮咛，就是这是这个佛经当中有这样的，就是他就叮咛以后呢，就是离开了，就是他离开了，就是他的地方，离开了，就是他的地方。因此呢，就是在这个佛经里面所讲的一样的，就是所有这个一些这个释迦在家人和出家人呢，就是为了这个这个乐树，为了就是这个相，就是有些是树而争论的，就是树是刚才那个在家人的这个争论的这个原个，然后这个树相呢，就是这个出家人这个争论的，就这是这个刚才那个争论的这个
根源的原因呢就是这样的。然后下面而且贪执乐俗就会就是啊，还有呢就是贪执乐俗的话呢实际上是积累恶业，这也是由金乐等颠倒相而产生的，就是这个首先是由这个乐俗俗呢就是这个积累，然后呢就是用这个颠倒相呢就是开始执着，就是对他这个进行那个架空，就是因而呢就是他们就是转生这个轮回当中，就是所以这个轮回的注意就是这个原因也是一个。然后还有呢就是下文当中经界啊说的这个心和心所这个外佛陀讲述和相就是单独安宁为运，就是这个下面我们还在说，就是我这里不说吧，就是刚才那个次第音，就是次第音呢就是下面还有这个宣说，所以呢就是佛陀在这个这里面呢就是单独安宁为这个运啊，就是安宁为这个相和数呢就是安宁为运当中，为什么与界与处与界当中宣说了无为法呢，而在云总为而在云总为所无语法，就是这个是为什么呢？之所以云中为所无语法，无为法是因为无为法是不具足云寂聚的这种这个意义，而不具足什么呢？就是云的这种法相，也不能安立为就是地流云，就是如果有流云，就是无为法也是安立为这个流云的话呢，就是跟它这个法相不同，就是它这个法相也不同的，然后它的这种含义也是不存在的，并且呢无为法也不是这个世间所色的，就是实际上是无云呢全部是世间所色的，因而呢就是在无云当中这个未宣说，就是他今天讲的这个。Om Mara Bhazanati.